这辆皮卡车是地球上最大的皮卡，当然这是有前提条件的，就是不包括为车展专门制作的单个展品。它是2018年在美国制造的，但是它的身世不怎么好，或许是个头太大了，它一直都在世界各地漂泊，几经辗转，最后来到了阿拉伯联合酋长国。可以看到，这辆皮卡真的非常大，至少也有1层楼那么高。它比丰田陆地巡洋舰大3倍，而且它的自重达到了7吨。这么一个大家伙，它配备的是康明斯8.9升 L9 的发动机，最大功率在380马力左右。说实话，这个发动机和这个身材似乎有些不匹配，或许这也是他半生都在世界各地飘零的原因。除此之外，这辆卡车还有非常少见的6个车门。它的外形看起来虽然像一个皮卡，不过实际上它是从卡车基础上改造过来的。它的原型就是美国的万国牌7500自卸卡车，当时的美国定制者在这辆自卸卡车的基础上组装了这辆6门的大皮卡。那么这辆卡车到底有多大呢？为了做一个对比，他还专门特意请来了一辆卡罗拉。这样一对比，这辆皮卡的个头确实非常的巨大，尤其皮卡的轮子看起来快和卡罗拉一样高了。除了这4个大轮子之外，这辆皮卡的后面还有2个滑轮。那么这2个滑轮是干什么用的呢？我们稍后再做介绍。这辆皮卡总共有2个油箱，分别位于2侧车门的下方，它们的大小都是一样的，都是265升，一次加满的话也就是530升。对于8.9升 L9 的发动机来说，这2个大油箱是足够使用的了。不过它的最大扭矩在1700牛米左右，大约相当于11辆普通轿车同时踩下地板油的感觉。打开发动机舱，这就是一个纯纯的卡车发动机舱了。不过这里说一下，这个8.9升康明斯 L9 这个发动机，康明斯 L 系列的发动机是一款直列6缸的柴油发动机。2017年问世之后，一直都是多国卡车上常用的发动机之一。关于技术性方面的介绍，他还请来了一位专业人士来介绍这款发动机。他讲的确实很专业，涉及的专业知识有散热方面的，还有涡轮增压以及整个发动机舱的布局介绍等等。技术行的东西过于专业，听起来也很枯燥。在他介绍完之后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这辆卡车还配备了很多的摄像头，车身的侧面还有车头的部分都安装了不少的摄像头，可以在驾驶室内实时监控皮卡车车外的一举一动。在行驶到狭窄道路或者倒车入库等情况的时候，对于这个体量的皮卡这方面还是很实用的。不过地下车库它肯定是进不去的了，所以不用担心它会占用2个车位。那么关于刚才提到的皮卡尾部的2个滑轮是干什么的呢？实际上它是起到了翻斗车的效果，因为这辆皮卡是依照万国牌7500自卸车定制的，所以创作者也相应的保留了这个功能。不过这个功能用在皮卡上感觉很鸡肋，没有什么用。这辆皮卡当时的创作成本是23.9万美元，没想到几年之后，它的价格几乎翻了1倍，来到了50万美元。这辆皮卡的后轴配备的还是一个气囊悬挂，装东西的时候可以降低一些高度。进到驾驶室内，这感觉就是一辆真正的卡车驾驶室。开这辆卡车会感觉自己像一个卡车司机。关于这辆皮卡的变速箱也很特别，和一般卡车上不同的是，它使用的变速箱是按钮式的，像一个面板一样。具体使用的是艾里逊的6速自动变速箱。变速箱后面的扶手箱看起来很巨大，虽然占了扶手箱的位置，实际上它是一个冰箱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空间很大，冰镇的啤酒放在里面应该正合适。从气动手刹上就可以看出来，这辆皮卡的驾驶室的确是从卡车改过来的，基本上保留了很多卡车上的功能。这辆皮卡最引人瞩目的还是它的6个车门，这在卡车上是看不到的，这在其他车辆上也是极少看到的。6个车门总共可以坐下8个人，我认为这也是这辆皮卡唯一的优点了。这辆皮卡外观看起来虽然很唬人，但是基本上也都是卡车上的那一套，而且车厢被压缩得很小，高度几乎拒绝了单人装货的可能性，动力也并不比普通的皮卡强，装货能力基本没有，越野能力也很弱，所以它能来到这里也是有原因的。购买这辆皮卡需要理由吗？在其他国家可能需要，但是在阿联酋或许真的不需要。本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，精彩节目我们下期继续。